看见这满地的树枝，你们就知道了。姜维儿大头啊，在众人的关爱下茁壮成长。随着《西游记》工程的进展，我们的主角大头娃也出现了。然而庄园再现小龙虾，趁着小龙虾自己下忙活的时候，我们再来挑战一下他，接着回去修建。然后他就站在跟我只有一墙之隔的地方穿梭走了，还真的是有点秀。眼看奈普同学就要倒地，我们去救人。此时放牛仔也加入到救人的队伍中来，随即牛仔在艾莉的后火速去救队友，我们配合队友再留他一波。虽然奈普同学成功被救，但不久之后我方两名队友一拍即合，组团倒地，这谁扛得住啊？此时丁姐拉气球的大头娃，走你！趁大头娃继续和那帮人转时，我们去扶队友。然而奈布同学又很不幸的倒地了，接着救人，趁现在走你，溜溜啦！虽然游戏已经进行了七分多钟，先是看一下头上的电机数量，真是好了，又一台电机搞定。然而医生马上上野，为了不拖慢休息节奏，队伍救人，我们休息。虽然医生最后还是没能逃脱升天的命运，但是并不能影响我休息。告辞。虽然大头娃一路追捕，我们尽可能的给队友争取休息时间。虽然这个休息阵容一言难尽，眼看距离拉近，我走位，走位，再走位，还走位，哎呀！虽然两名队友感人的救援行动，虽然剩余的电机数量也很感人，接着给队友争取时间，用换个法去继续和大头娃周旋，赶紧把子拉开距离。其实我放牛仔前来支援，然后就变成了这样。始终坚持卡位堵人，这一波肥胖流六六六啊！其实大头娃依然没有放弃，继续追逐，没关系，六就完了。对方开始神志不清，胡乱挥刀，气氛变得轻松又融洽。不慌，我们等大心脏。最后以平局结束游戏，再见。